我叫谢文凡，这姑婆爱是我自己吃的。我是咳嗽2、3年左右哦，有看西不会好转哦，有没有这样会咳啊？慢慢减少咳嗽哦。之前一开始我是早晚3罐哦，过后才慢慢减少，早晚2罐哦。我现在喝了大概有整2盒到3盒了。会呀、不会渴了还继续再喝下去咯。